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南，欢迎回来咖啡分解室，把咖啡分开来解释。今天要来拆卡丽塔的磨豆机。那之前已经介绍过很多次，就是磨豆机的清洁保养啊，但是卡丽塔的一直都没有拍过。为什么呢？卡丽塔还要再特别拍一次呢？因为它跟其他磨豆机的机型的拆装方式不一样，那构造也不太一样，因为它中间多了一个齿轮，然后降速。让刀盘速度变慢，研磨速度变慢的时候，豆子进去原本高速旋转下，它会被重复撞击，那细粉就会比较多。那慢速的情况下，它可以慢慢的推进槽，豆子慢慢的往前推，然后就掉下来，细粉相对就会减少一点。也就因为它降转速的功能中间那个多了一个齿轮的关系，所以它的拆法跟其他磨豆机是不一样的。我们就来看看怎么拆吧。那这一台磨豆机呢，在到我手上之前，它已经被送到其他地方去维修，然后没有修好之后，人家才请我再帮他看一下。那我在拆开它的保险丝的时候，发现它在上面焊了比较细的铜线。那有可能的原因是因为它没有去找原本这个规格该装的3安培的保险丝。那这一种保险丝其实不难取得，在一般电子材料行都买得到。那它用这种方式呢，会造成维修上面更困难的地方就是，原本只是一个简单的问题，我可能只要故障排除换好正常的保险丝，它就可以运作了。但是因为它做了这个手脚，应该是经过3安培电流马达不会烧掉，然后接上这个铜线之后，造成它超过3安培，保险丝没有烧掉，然后后面的马达就烧掉了。稍微把它刷干净之后，我们就可以看到，其实它每个铜片后面都是有接线的，然后带动每个线圈，可以导电到每个线圈。那碳刷上去之后，两个极相不一样。那碰到前后这两个铜片，然后导电到后面的线圈，它就会跟旁边的磁铁有作用，然后就会开始旋转。那转到哪一个铜片，就是哪一个铜片导电，然后继续一直旋转下去。但是当它上面整个都是被碳粉填满，那就等于是上面这一整圈都是短路的。那你的正负极一旦接上去，你的保险丝就直接烧掉了，或者是有可能是
里面的线圈已经短路了，都会造成保险丝一旦换上去就会直接再烧掉。所以这时候你可以试试看拿这种小刷子把上面的碳刷干净装回去，有可能会好，但是几率不是很大，所以我们必须交给专业人士处理。那如果你是修理这种转子的专门店，或者是你有在维修这种磨豆机，欢迎在下面留下你的联络方式，让我们的观众朋友有一个可以维修磨豆机的地方，让磨豆机不会变成孤儿。那如果喜欢这一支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咖啡分解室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